来，美女，啥问题？我的车上了80以上吧，它就抖，上80以上抖啊？觉得前面像影风吹呜呜的那种，呜呜的，就是也不是那么呜，反正是能感觉到吗？是这个感觉吗？哦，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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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。对。好了，轮胎坏了啊。轮胎啊？对。是我的发动机啊？不是，是不是就这个感觉？对，咚，对不对？就这个。对，我就觉得像有风在这鼓它那种。好 ，OK， 回家了，轮胎的问题。太好了。小问题。好，你换一下。好 ，OK， 好，一个，再来。这个更严重。好，2个 ，OK， 再来，这个可以，再转。好 ，OK， 换2条前胎就搞定。好，放车，下一位。